大家好，我们是双 Super， 今天想听部好电影吗？好，今天要久违的呢，终于要聊漫威了哦。自从这个《死侍与金刚狼》之后呢，的确停了一阵子哦。但是呢，从这个《死侍与金刚狼》，让我们就看到说漫威好像要重振旗鼓了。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小劳勃道尼竟然宣布说他要回归，然后是以这个末日博士的身份哦。对。然后我们的确也在这个《死侍与金刚》里面看到我们的那个美国队长 Chris Evans，就是担当自己另外一个角色出现。的确就让大家觉得说哇太兴奋了，好像又有回到以前漫威的真的那时候在戏院里面好热闹的期待感哦。那随着这个第5阶段呢，已经慢慢的走到这个一半哦。那最近推出的当然就是美国队长4无畏新世界 Brave New World 的上映哦。那果然就是一如预期呢，上映之后呢就是口碑2极啦。为什么2极？就真的就是2极啊。但是大部分在反对的人呢，其实都不是说针对不是在检讨这部片。对，因为老实说我觉得这部片的娱乐性还蛮高的。他那一场中间有一场空战戏，因为他毕竟是这个猎鹰出身的嘛，对，所以他后面还是虽然变成了美国队长，但他还是具备了他的这个飞行能力哦。那一场空战真的很精彩，就是甚至让我就是想到那个时候独行侠的那种感觉哦。对，所以呢至少他的这个动作戏是很精彩的。那你说剧情方面嘛，没有到非常的突出，而且他非常吃以前的作品，尤其是这个2021年的影集猎鹰与酷寒战士。就如果你没有看这个的话，的确你会觉得怎么会突然就是有一点断裂感嘛？有一点断裂感之外呢，而且你会非常非常的不习惯 Sam Wilson 这个角色，他变成了美国队长然后拿着那个盾牌，你的确会看起来会觉得怎么会是他？因为毕竟你一讲到美国队长，我们就想到就是 Steve Rogers 嘛，对不对？就是那口白牙，然后 I can do this all day 跟美国翘臀，就是有太多的这个经典的形象，跟他的那个就是那一股正义凛然的那个气息哦，所以的确是很难让人家去很快的去适应这个转变。但如果你有去看前面的这个猎鹰酷寒战士的话，其实你是能够完全的理解，就是 Sam 他自己其实一天到晚都在怀疑说我真的够格吗？对，甚至猎鹰与酷寒战士一开始的第一幕其实就是他把这个盾牌给交出去。明明在这个终局之战我们不是看到那个 Steve Rogers 老了之后他回去跟 Peggy 过另外一种人生，是，但是在老年的时候他又回来了，然后把盾牌交给了他的这个好朋友 Sam， 就是希望他能够接任。但是 Sam 就是因为有一点自我怀疑，所以他其实在影集的一开始他反而是把这个盾牌给交出去的。那一直到影集的这个过程中，他才慢慢的理解到说为什么当初 Steve 会把盾牌给他，然后他也明白这个盾牌或者说美国队长这个意义到底在哪里。因为他 Sam 比较特别的是一个他是唯一一个没有打血清，所以他不是超级士兵 base 的美国队长。了解。对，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影集里面跟电影里面也一直不断的在探讨说，那他到底为什么坚持不做这件事情？因为看来不是不行不是做不到的，就是他也有很多机会可以去打，他有很多这个机会 boost up， 对，但是他为什么却坚持不做这件事情？可是呢又不断的看到他在电影的过程中或在影集的过程中，他也在怀疑，那我是不是应该该打？对啊，因为他就是打不过人家嘛，因为就会觉得说好像体力就没有那么强，或者是那个就是持久力没有那么强。没错，所以今天我们其实是想要探讨说因为在猎鹰与酷寒战士里面，我们除了看到说 Steve Rogers 是用回顾的片段出现之外，其实里面还出现了3个美国队长。有那么多个吗？还蛮多的对，所以我们今天是想要探讨这4个美国队长，就是分别说这个盾牌或者这个 title 对他们来说意义是什么，然后也可以从他们的不管是背景价值观，甚至是他们的格斗打斗的方式，其实都能够反映出来这个 title 美国队长对他们来说的意义是什么。然后最后还有一个，就这一次我觉得蛮多人在诟病或者说在探讨或者说甚至批评的，就是为什么美国队长针对这部片针对这部片，就是为什么美国队长不让 Bucky 来接，就是Winter Soldier 酷寒战士冬兵，因为他也是打过这个血清的人，对，然后他又有一支这个瓦坎达的这个机械手背，而且他也是 Steve 认可的这个挚友，是，那为什么不让他来接？而且其实纯论演员的话，其实的确Bucky 就是 Sebastian Stan 这个角色，他其实从美国队长1开始就一直演到现在，所以他是非常元老级的一个角色，对，所以的确非常多的观众是比较喜欢他的，就是跟 Anthony Mackie 比起来的话，的确好像冬兵的这个人气是比较高的。那当然其中一个原因是因为他选择去演
雷霆特工队。哦，他被 recruit 去了雷霆特工队。我以为你说他选择去演川普。也是也是，先演了那个星际效应，不是星际效应，那个绝地救援，对，之后再会。绝地救援哪一部？有他绝地救援就是那个火星种马铃薯的那个啊，对对 对， 对，他是其中一个。然后有一度魔法医他去演永恒族，但是不是那个是 Robert Stark， 对，两个人长得很像，但是不是那个是《冰与火之歌》里面那个大儿子，但是的确长得有一点点像。对，好，那所以我们今天也要探讨说，那为什么 Steve 不把盾牌交给冬兵，而是要交给 Sam，然后我自己的认为说，其实这是 Steve 对他的好朋友 Bucky 最后的温柔。是吗？我最后会来跟大家来解析啦。所以你今天就会依序介绍4个美国队长，是不是？对，好，那我们就从第一个 Steve Rogers 开始了。Steve Rogers 还需要介绍吗？反正就是 Chris Evans 的演的那一位哦。对，那他是1918年出生的，所以在这个冰封70年之后呢，他在现代苏醒，他的生理跟外表大概就是30几岁了，就我们一直看到，所以他其实是会老的哦。比如说他只要脱离了这个冰冻期，所以他是会变老的，就会开始老化。那这边也可以解释，就是跟大家为什么想到我们在退冰鸡胸肉的感觉其实是啊，那就有人在问说，那为什么冬兵他不会老呢？其实他也是会，可是因为他在过去的他也是被冰封70几年嘛，变成了酷寒战士之后，可是因为他每次是只有在出任务的时候才会被解冻对，做完任务之后，大部分时候都是微冷冻之类的，都是微冷冻，所以呢，其实他的年龄就是外表年龄呢，大概也就是30-40岁左右，所以他虽然已经105岁了，是对，可是他的外表的确跟身体机能还是大概在34岁左右的巅峰啦，对，所以即使打了这个超级士兵血清之后，还是会衰老，还是会变老的。OK， 那他原本呢就是一个非常瘦弱的一个白斩鸡，对，然后我印象还很深刻，就是他那时候的那个，没错，对。然后也因为他有太多的这个先天的疾病，我记得好像还有什么气喘还是什么的，反正就是完全不适合当兵，对，所以他一直被不断的拒绝，但他就想办法，就是去比如说换个州啊，或者换个地方就重新去报名，但还是一直不断被刷掉哦。对。但是呢，因为就是后来有发现说他的这个斗志非常的旺盛哦，而且他是有这个为国家或者说为人民去牺牲的这个勇气，对的价值观，他有对的价值观，所以就被当时的这个有一个叫做 Dr. Erskine，他就是在研究这个超级士兵的血清哦，所以选中他当一个实验品，然后结果就嘣，顺便就变成那个对我们知道的那个，然后还让 Peggy Carter 就是因为不小心摸了一下，想要摸一下。我跟你讲，那一幕其实是没有在剧本里面，我知道啊，就他偷摸，现场的对他忍不住摸了一下，对，那个好，所以我们都很记得哦。那后来他成为美国队长之后呢，就在二战期间就带领着他的一众的这个战友，包含了 Bucky。就去击败了九头蛇哦，但是最后他为了要阻止这个Resco，我忘记他中文叫什么，红骷髅，对，然后呢就坠机到这个北极，因为他飞机上面载着那个 Tesseract，就是魔方嘛，对，所以就是带着这个整台飞机坠入了北极，然后就冰冻了70年，那后来就被神盾局救醒了，也就加入了复仇者联盟，就变成了我们现代的这个英雄哦。对，那但是他在美国队长3的时候呢，因为他就反对一个叫做索科维亚协议，那个索科维亚协议是什么呢？基本上就是因为在复仇者联盟2奥创纪元的时候呢，他们不是最后就是把一整块岛，就是整个国家，就是奥创要把这个国家升空，然后再坠落下来消灭这个地球嘛，是地球上的人类嘛。但是虽然被阻止了，可是还是造成了非常严重的这个损伤。所以那个时候呢，就美国政府就有提出一个说，你必须要签署一个这个索科维亚的协议，说复仇者们、超级英雄们必须要接受政府的控管。那但是因为两方就是有不同的这个意见，一方就是钢铁人认为应该，因为他的确认为他造成了非常多的这个损失跟这个人命的伤亡，所以他认为超级英雄应该要接受控管。但是美国队长却认为说不行，因为呢，如果接受控管的话，那我们就必须要遵从政府的 agenda， 因为他自己本身不相信体制。对，没错，就是政府的体制不是全然都是正义，都是对的。其实我们光是看现在的国际情势就知道啊，对不对？买格陵兰啊，或者是想要这个什么收加拿大成52州，其实真的是很多东西，会违反很多我们自己一般人认为的这种所谓的对错的一个道德标准。所以呢，美国队长就坚持不行。
不要接受捐款，甚至不惜就背叛了这个他的这个 title， 甚至他放弃了这个 title，然后成为了美国政府追捕的一个对象，所以才会变成黑暗骑士。对，其实有点像啊，所以才会有美国队长3英雄内战的这个对决哦。那最后呢，他在终局之战里面就领导着复仇者去对抗 Thanos 哦，然后呢，就是当然也就负责去归还这个无限宝石嘛。然后他也在那个当下，他发现说他做的似乎够了，他决定要去过他自己想要的生活，他曾经遗失的那70年，所以他就选择在某一个时空里面留了下来，跟 Peggy 就是过了一个幸福快乐的人生。但是一直到最后他才年老的时候呢，他回来把这个盾牌交给 Sam，所以这个就是 Steve Rogers 的一个故事哦。所以等于是说，就是大家应该就是等于是这个角色打造的非常的成功，所以大家都认为说，只要讲到美国队长，想到的不能有别人，对，就好像不太能接受其他人。对，然后第一个受害者呢，就是第2位美国队长，叫做 John Walker 哦，受害者。对，那个 John Walker 呢，他的这个演员是 Wyatt Russell， 其实 Wyatt Russell 呢，就是 Kurt Russell 的儿子。对，然后他就是我之前讲那个哥吉拉的那个君主计划里面演那个克拉索年轻版的，我那个时候就觉得说他们哪里来找一个这么像的演员，然后不管是神经什么，他就是他儿子对，然后后来才发现根本就是同一个人。对不对？同一个血，同一个家族。然后 Kurt Russell 也是在另外一部的 Kurt Russell 是在那个，他是星爵的爸爸，对，星爵的爸爸。然后呢，他也是我们之前有一集聊胆大党，讲说 Kurt Russell 本身，我忘了是70年代还80年代，他在开私人的飞机的时候，然后遇到凤凰城光点事件，对，所以他是本人有出来证实他见过外星飞船，所以他是有跟外星人接触过的。对。OK， 好，那所以呢，这个 Wyatt Russell 呢，而且我刚才其实在查资料之后，他曾经有去面试美国队长，但是被刷掉。当然，你跟 Chris Evans 比起来是有点这个不公平的，所以他最早有去应征过，有去试镜过美国队长，但是就是当然我们 Chris Evans， 但是我觉得这一点蛮励志的因为如果我们以后去面试什么工作，我们不用担心说我们当初一开始是被刷掉的，因为很有可能我们就你还是可以成为美国队长，成为第一个备选啊。对，但是呢，他就黑化了。我来跟大家讲一下，那这个 John Walker 呢是大概在1980年代左右出生所以差不多就是35岁、40岁左右。然后呢，他是一个非常战功辉煌的美国的精英的一个士兵他有非常多的战场经验，然后也得过好像3枚的荣誉勋章所以其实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一个士兵对，那在这个美国队长 Steve Rogers 退休之后呢，当然就是一度这个职位就空出来了嘛。那这个 Sam 就把盾牌还回去，就是他也没有意识，或者他甚至没有这个信心能够接任所以一度这个美国队长是空缺的。但是后来突然就是有一天，怎么政府就宣告说我们有一个新的美国队长我想起来那一幕了。对，然后呢，就是这个 John Walker 就穿着那个美国队长的制服站出来，但是那一幕呢，大家都在笑他说很像天外奇迹的那个卡尔爷爷，那个脸真的很像，因为他脸很方，对他脸比较方，然后他的下巴比较锐利一点，对，然后他站出来的那一幕，因为就是有露出微笑嘛，所以就很像那个卡尔爷爷的那个慈祥的微笑，就有人做梗图就是比较这2个人那反正呢，他就是因为他的这个战功呢，还有他的本来他的体能也蛮优越的，但他那个时候还没有打血清他就是一个非常优越的普通人，但是因为他的战功很辉煌，然后呢证明了他是一个非常听话的士兵，所以呢就选了他当美国队长基本上呢就是代表美国去处理很多这个国际之间的一些这个纷争或者是出一些任务那他也得到了这个 Steve Rogers 的盾牌。那但是呢，因为他也知道说他自己没有这个血清，然后他也知道说他必须要去填补的这个空缺，Steve Rogers 的空缺，这个翘臀有多么的翘，就是不是一般的人可以处理的所以他一直有一点点也不能说是心虚，可是他就很渴望的想要证明自己但他却没办法接受就是所谓超级英雄的这个超级高的标准，不管是道德还是能力因为 Steve Rogers 实在是他把那个 bar 设得太高了，所以一般人就是你都会想要说你身为美国队长，那你是要跟 Steve Rogers 去比嘛，对不对？所以他就一直会有想要证明的这个
动机非常的强烈所以就导致说他的行事风格会比 Steve Rogers 更具侵略性很明显的，他其实就很像是美国老大哥的那种心态说我是美国队长，我代表美国，比较霸道一点。对对对对然后呢他后来也是因为在这个对抗敌人就不断的吃瘪因为那个时候的敌人都是打了血清的超级士兵所以他就发现自己打不过别人所以他有这个机会的时候他就直接不犹豫的就打了血清所以是他自己打吗？对，所以他自己打的所以他就变成了超级士兵那可是呢他也因为这样子他其实反而变得更加冲动就是这个血清其实是会强化根本就肾上腺素加高固酮他会强化这个人原本的特质对，所以可能他那是高固酮没错他会大量的高固酮对高固酮他会强化你自己就是原先你的制胜关键所以他是我们之前有讲过嘛他就是征服你原本的能力所以原本你的能力可能是你喜欢做善事然后去帮助别人那他就会征服这一点对那如果你的能力本身是去霸凌别人或者是去就是很霸道的行事风格那他也会征服这一点对所以呢他就是因为打了这个血清之后呢他就变得更加的冲动嘛那后来他的这个朋友其实是他的战友他的搭档就是在战斗中战死了所以他当下就失控在众人面前一堆观众面前呢他就拿盾牌把对方给打死了这一幕就是全球都转播所以当然他也就是被就是剥夺了这个盾牌嘛然后虽然美其名是说因为他过去的战功他过去的这个贡献所以他们不计较但是呢就会让他不名誉的退休然后也剥夺了他所有的福利那所以他就一度的就是非常的消沉因为他其实他是想要做好事但他因为太过心急了然后再加上这个自己觉得好像能力有点不足所以就是有点太过冲动所以才导致他犯下一些错误那但是呢在这个影集的最后呢我们看到他被这个 CIA的局长就是收编然后赋予了他一个新的身份叫做美国刺客 US Agent 然后呢他也会直接加入雷霆特工队就会变成说他还是乖乖的就是听美国政府的话了问一下所以之前我们看到的是他是出现在影集对吗影集里面对然后是哪一出影集就是酷鹰与烈寒战士酷鹰猎鹰与酷寒战士我觉得酷鹰听起来还蛮帅的酷鹰与烈寒战士我的麦克风都自己转了180 The 度 Soldier and the Winter Falcon OK 好那再来呢就是我们这一次这个无畏新世界的男主角 Sam Wilson Anthony Mackie 啦那我们去年也很荣幸的在新加坡见到他但是呢没有这个机会访问因为我们就是访问了姜草对对照明商店对对也很棒还有朱之勋这个外趟重症不是同一出还有朴宝英好那反正呢这个 Sam Wilson 呢是大概是1978年出生所以呢大概就是40到45岁那他在第一次登场呢就是美国队长2等一下你现在讲的是他真实的年纪还是角色嘛吓我一跳我想说他应该比我们年轻吧对角色然后呢他在第一次出场是在这个美国队长2就是一开始我们看到不是他就在这个华盛顿特区里面就是绕着那个绕着那个不是绕着那个纪念碑在跑步嘛对他在跑步然后我们的 Steve Rogers on your left 然后就这样很快的跑过去然后就是绕过不知道多少次对然后呢后来在休息的时候两个人就互相聊一聊然后才发现说原来 Sam 是这个以前的一个空军他是这个救援伞兵然后退役之后呢就去成为了退伍军人的心理辅导员所以呢他也跟这个 Steve Rogers 因为他们都参加过战争嘛所以就是有一些共鸣那在美国队长2里面呢他也提供了美国队长很多的协助因为当时就发现说神盾局遭到九头蛇的渗透嘛所以就导致我们的这个队长跟黑寡妇受到追杀那也是我们的这个 Anthony 去不是 Anthony 是我们的 Sam Wilson 去提供他的这个他们庇护然后甚至也偷了这个当初的那一套那个猎鹰装那个是美国政府开发的这个猎鹰装然后就协助他们两个去逃出升天然后解决这个第2集的一些困难啦好然后呢在这个后续呢他当然就是加入了复仇者就成为了复仇者联盟的一员嘛那我印象比较深的是他在蚁人里面就蚁人当初的这个
任务就是测试他的任务，就是要潜入复仇者联盟的基地里面去偷一个东西嘛。那当时就是我们的猎鹰负责去守护这个 perimeter， 所以他跟蚁人之间有发生过一场对决。对，那一场对决还蛮有趣的，因为蚁人就是可以瞬间的缩小跟放大嘛，对对对，然后所以当他飞到猎鹰的这个翅膀里面的时候，去捣乱他的那个就是马达还是什么的，就觉得还蛮有趣的。对，然后最后呢，因为他就是没有打赢嘛，所以他也就是要大家说，千万不要告诉队长说有发生过这件事情哦。好，那后来呢，他在终局之战里面，当然就是也曾经消失过5年嘛，所以他又在这个回来的时候呢，就发现说，其实这个地球发生了非常多的变动。对，那所以主要在猎鹰酷寒战士里面就是在讲说他是如何去处理一个叫做碎棋者，叫做 flag shatter，他们就是因为发生了弹指事件之后，突然5年后一半的人口回来了，对，那反而是造成了这个世界上有非常多的困难的问题哦。对，所以比如说有些人就被迫赶离他们的这个家，因为那个家不是你的嘛，是只是你住，但你没想到说5年之后又有人出来了，那你到底这个房子是谁的？对，反正就是造成了非常多的这个问题，所以就有一个组织叫做碎棋者，他们就是希望说要打破边界，打破国家的这个概念哦，要让把这个既得利益者们把他们的这些利益全部贡献出来，要去。就是他觉得不应该把重点只是放在那些回来的人，就是原来的人怎么办呢？对不对？所以就是有一些这样子的纷争。那所以那个 Falcon 他的猎鹰他主要的这个工作任务呢，其实就是在处理这些碎棋者们，因为他们就偷到了这个超级士兵的血清嘛，对，所以就造成了非常多的问题。对，所以我就记得我那时候就是在看那个猎鹰与酷寒战士的时候，就觉得这个影集其实不如原先想象是说有很多动作戏，就感觉他有很多是在处理讲政治，对，是在讲政治。然后其实我觉得是意外惊喜，对，因为原先可能会觉得说太多文戏不好看，但是我发现反而他探讨的东西就比较深了，对，而且他也会在这个过程中就是不断的让我们看到说Sam 作为一个普通人，对不对？然后他有这个机会能够打血清或者成为美国队长，他为什么一直不断的抗拒，一直不断的拒绝？其实并不是纯粹的是他没有自信，而是他觉得他还没有帮这个美国队长的 title 或者一个身份找到一个正确的定义，因为这个定义原本 Steve Rogers 或者是 John Walker 他们各自留下来的其实都不属于 Sam， 就 Sam 没有办法去做这件事情，他没有办法去做到 Steve Rogers 做到的事，或者说他也不会去做 John Walker 做到的事情，所以他没有理解到说，那他如果去做美国队长，他要成为什么样的队长？所以影集基本上就是在讲述这件事情，那最后也让他找到了他所谓的自己的定位，就是他要成为的是一个人民的美国队长，就是美国队长的这个头衔呢，其实应该是作为政府跟人民之间沟通的一个桥梁，这是他的定义，他找到的一个定义，所以他也在明白这点之后，他才接下了这个职位跟盾牌，然后但他还是坚持的不打血清，因为他不打血清，所以他只能当沟通的桥梁，对不对？好，你要这么说也不是这样啦，也不是不对，对。好，那第4个呢，其实他并不是正式的叫做美国队长哦，但是他具备了跟 Steve Rogers 一样的条件哦，他叫做 Isaiah Bradley， 然后呢，他是一个黑人。这个角色我就没有看过他的，你没有看过，但是他也在这个猎鹰与酷寒战士里面出现，而且非常的重要哦。他在大概1920年代左右出生，所以大概跟 Steve Rogers 差不多年纪哦。然后呢，在这个猎鹰与酷寒战士的时候，差不多就已经是90岁了。那他是在2战之后，美国政府因为在 Steve Rogers 的成功嘛，他们想要试图去复制这个超级士兵的这个血清跟这个计划哦，所以他就找了非常多的这个黑人的士兵去，在他们不知情的情况之下，帮他们打了这个血清哦。然后呢，就不管是做实验啊，或者派他们上战场啊，反正就是非常的不人道啦。那最后呢，也只剩下这个艾塞亚存活下来，就其他的要不然就是并发症死掉，要不然就是战死了。对，那他这个留下来之后呢，他也在战场上执行了非常多的机密任务，包含去了北韩嘛。然后呢，他也因为受不了自己的同袍，尤其是自己的黑人同袍们受到这样子不人道的对待，所以他曾经像 Steve Rogers 一样去把他的同胞们救出来。就 Steve Rogers 不是有一幕，他就是潜入这个
九头蛇的这个阵营，然后去把 Bucky 他们给救出来。他做了一模一样的事情，但是却被美国政府认为他是叛变，所以把他抓起来，关了他30年，然后在他身上做了各式各样的这个实验。就是后来的这个血清，超级士兵血清，其实也是从他的血液里面去提出样本，然后去慢慢的提炼出来的哦。那反正呢，他就是被受到非常不人道的对待。除此之外呢，他们还直接删除了他所有的记录，基本上就是让他消失在美国的历史中哦。所以其实他是一个非常悲惨的一个角色啦，但是他是具备了超级士兵的能力的，但却被在美国政府利用完之后，就直接的不管是囚禁啊，不管是虐待实验，甚至最后就直接将他从历史上抹杀掉他的这个记录。对，那后来在逃脱之后呢，就隐姓埋名，一直到这个猎鹰酷寒战士里面才被 Sam 发现了他的这个存在哦。那他一直没有成为美国队长，可是呢，他的经历却揭露了说美国历史上，尤其是美国队长这个 title 非常黑暗的一面，因为美国政府不断的想要去重新的去 recreate 这件事情，可是他们却使用的是说我用我自己的人，然后是用黑人去做这样子不人道的实验。对，其实是一个非常种族歧视啊，对，就是帮美国队长这个名号这个 title 其实是污名，不就是怎么讲，就是蒙上一层很深的阴影。对，就如果你真的去揭开这一幕的话，你会发现美国队长这个 title 其实是非常的肮脏的。对，所以这也是为什么 Sam 一度他也是认为他不应该，因为他发现那个真相。对，所以他后来可是为什么他又决定要去揭？其实他就是说这个东西必须要揭露。所以他最后呢，也在 Steve Rogers 的那个纪念的博物馆里面呢，帮Bradley 就是这个 Isaiah 建了一哪，然后把他的故事全部揭露给全世界知道，因为他说这个东西如果美国队长要存在，这一件事情必须要被揭露。天哪，我强烈怀疑就是写这个剧本的编剧他们知道外星人这件事情。真的吗？因为就是前阵子不是胆大党的时期，我不是就是大量跟大家分享有关外星人然后被美国政府给隐藏起来这个消息嘛。然后因为最近还有更新嘛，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去找那个 News Nation 的、新闻专题报道。对，然后最近又有一个新的这个 Tier 1的 Soldier 出来爆料，然后飞官。然后基本上呢，他也是直接讲说，就是现在呢，其实是有一种叫做 psychic， 就是你把它当作叫做灵能者，或者是把它当作是灵媒，也就是说美国政府 psychic 不是 sidekick，我想说 psychic 啊，突然跑出那个 Timon and Pumbaa， 他们才是 psychic 啊。psychic 总之呢，就是其实基本上在美国的这个军队里面是有一群人，他们是有能力可以去召唤外星船的然后所以他们是绯红女巫，对，用绯红女巫的方式，就是用意念，然后他们可能会进入到那种冥想的一个脑波还是怎么样，然后他就可以直接召唤那些外星飞船，然后而且是事实上在专题报道里面也有露出一段画面，是这个飞官他用直升机在那个有如一颗白的水煮蛋的那个外星飞船，很像那个 Wall-E 里面的 Eve， 对不对？对，很像 Eve， 没错。然后而且他还跟这个外星飞船有了那个心理第三类接触，对。然后总之呢，我之后很想要找机会来聊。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东西根本就是跟你现在在讲的美队他们发现的一些这个真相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啊，就是说就是美国政府或者是并不是说政府或者是美国有一群人对他们可能私底下就是想要确保他们在全球的军事的一个竞争力地位，然后所以他们就私底下偷偷在没有监管的状况之下去做这件事。对啊，而且所以就是以我们的这个过去的经验或者说猜测，那你觉得这些灵能者们当他们被美国政府利用完之后会有什么下场，对不对？对啊，然后所以我那时候我自从知道这个消息之后，这应该是在1月份的新闻，然后我就开始在想说我好像应该想要来练习一下怎么做那个冥想。你不要到时候突然叫一台来，你知道怎么办？怎么办？对啊，搭上去啊，怎么办？明天突然有一台停在我们家阳台前面，然后你说像叫 Uber 一样吗？好啦，所以总结以上呢，就是美国队长这个称号呢，其实对这4个美国队长都不一样这个对 Steve 来说呢，他代表的是正义跟自由。所
所以如果今天这个正义跟自由被违反了，哪怕是政府是他所代表的这个美国队长是带头去违反了这件事情的话，他是可以反对的，他是可以反抗的，对不对？好，那对于这个 John Walker 来说呢，他是权力跟力量的象征，他是完全的服膺于他，是对。那对 Sam 来说呢，这个美国队长其实是一个团结跟一个希望，他应该是要用来启发跟凝聚人民的一个力量，尤其是不同族群或者是遭到不同的待遇的这些人民。对，因为在这个影集里面呢，我要爆个小雷，就是我们的 Bucky 其实是有出现的，就他在里面是有跟这个在电影里面跟 Sam 讲了一句话，就当 Sam 就是在怀疑说自己到底是不是应该打血清，或者说自己到底够不够格做美国队长的时候，这个Bucky 告诉 Sam 说 ，Steve 给了人们一个信念，他 gave people something to believe in，但是 you Sam you give them something to aspire to， 你让他们向往，因为他什么都不是，他什么都没有，但是他却可以靠着自己的努力去成就他的一切。他没有超级士兵的这个血清，他也没有任何过人的背景，他甚至还是一个长期被排挤的族群，对，但他却是可以做到这件事情的，所以就有点像是一个空的水杯，反而可以装更多，类似这样。对，因为 Steve Rogers 就是因为他已经太完美了，他什么部分都已经达到满分了，对，人们就会直接相信他，就是把一切都托付给他，但是反而会失去了自己变强的一个机会啊。是没错，因为大家就是一有困难就直接召唤他，只要有 Steve 在，什么事都没有问题，就自己不需要变强。那可是当他走了呢，对不对？那而且这样子其实对他是不公平的，对不对？那他如果想要有自己的人生，对啊，因为他就等于就差一点就没有办法再去跟他女朋友在一起。那但是对这个 Isaiah Bradley 来说呢，美国队长则是一个背叛跟牺牲的一个证明，是一个他被国家抛弃的一个痛苦的一个烙印的，对啊，所以这4个美国队长，哇，好，那最后再来跟大家讲为什么不选 Bucky，为什么美国队长不选 Bucky？我觉得他实在是太疼 Bucky 了。好，因为呢，在这个我们看到，最后不是盾牌就给了 Sam 吗？因为这个其实不是只代表一个美国队长的传承哦，它其实是有非常多的一个深意在后面的。因为呢，这个 Bucky 作为 Steve 最亲密的战友，他其实也有这个超级士兵的力量，感觉上好像是比 Sam 更适合嘛，对不对？至少他不容易死啊，对不对？至少他能够达成很多作为美国队长需要的一些在战斗上面的一些能力嘛。但是因为 Steve 非常知道 Bucky 过去的这个经历跟他的心理状态，所以他才选择不让 Bucky，因为他曾经被催眠过，他非常可怜，他的大脑基本上就是像一个这个就是被 rewire 过啊，对，像炒蛋一样，就是被人家 scramble 过，然后还被下了一连串的指令嘛，然后只要念出某一个特定的词的时候，所以他心灵会比较脆弱，一来是比较脆弱，二来他的确是经历过非常多的一个惨事哦。然后呢，他也背负了非常多的这个血债，还有内心的折磨。像在影集里面，他就拿了这个 Steve Rogers 有2个遗物嘛，一个是盾牌，一个就是他的小本本。那个小本本就是 Steve Rogers 记录说他接下来他要做的每一件事情，他错过的70年，对不对？比如说要听什么专辑啊，要看什么演唱会啊什么的，他就全部把它写下来。他的 bucket list， 对，他的 bucket list， 这单子有点像是他错过的事情的一个清单的一个小本本，他就继承了这个小本本，但他在上面写的是谁？他必须要赎罪的对象。Bucky 在上面写的他要赎罪对象，就是他身为冬兵酷寒战士的时候，对不起的人，他要想办法去我想起来影集前面，对，所以其实他是有非常多的这个罪恶感，包含了 Tony Stark 的父母。也是 Bucky 杀死的嘛，对，也才导致了这个美国队长，因为他曾经就是美国内战被人家当作是杀人机器啊，所以的确他是不适合来扛下这个盾牌的。所以美国队长不仅是一个战士，他不更是一个象征，他不是只是说让你出任务就好。那如果只是出任务做政府认为你该做的事，那跟酷寒战士有什么不一样？对啊，他其实还代表一种形象，或者是说一个美好的一个愿景啊。对，所以呢，这个Steve 就认为说 Bucky 其实这个时候更需要的是找回自己，他必须要知道自己是谁才行。因为 Bucky 变得你在后面，不管是在影集里面，或者说在这个其他作品里面，你都发现他非常的依 Steve
的这个非常依赖 Steve，不管是他的这个好朋友啊，或者是他在行事上面基本上就是听 Steve 的这个指示来做事嘛，基本上他已经失去了自我判断的一个能力，至少在一些大方向的时候，我觉得他是害怕，因为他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他的这个大脑又会出问题，就是又会做出错误的决定，所以他基本上就已经放弃了自我做决定的过程。所以在影集里面，其实一开始我们看到 Bucky 一天到晚在生气。他一天到晚很凶的在对 Sam， 就两个人除了吵架之外，他一直对他非常有敌意。那后来我们才知道说他的敌意到底在哪里，因为他非常不谅解 Sam 把盾牌交出去。为什么？因为 Sam 把盾牌交出去就代表说他认为 Steve 看错了 Sam。Sam 把盾牌给出去嘛，因为 Steve 把盾牌给你，你却给出去了，那不是代表 Steve 看错了你嘛？那如果 Steve 看错了 Sam， 那是不是也看错了 Bucky？所以他非常的害怕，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那代表说连 Steve 也看错他了，那他真的是什么都不是，所以他有非常强烈的这个恐惧感存在。那对啊，其实是很感人的一件事情，但是也能够理解为什么 Steve 不把这个盾牌给他，因为如果你给他，那你只是给 Bucky 更多的一个负担而已啊。他虽然能力上能做到这件事情，但他的心智不行啊，对不对？所以这个其实是他为了要保护他的自由，给他的最后一个温柔，就是我不让你做这件事情，我知道你可以，但是我不让你做这件事情。好有道理哦，是不是？给你拍拍手。好了，所以以上呢就是我们对这个4位美国队长跟一个被抛弃的美国队长做的一些解析。最后问一个问题哦，所以你会建议大家如果要去戏院看美队，还是要先把猎鹰与酷寒战士先补起来吗？我建议啦，因为猎鹰与酷寒战士其实当然我觉得它本身还不错看，而且我记得好像才5-6集，是不是蛮短的？然后一集大概40分钟，对啊，所以其实很快追啊。对，我就是后来在看电影之前，我又很快的看了一天就把它看完了，所以我觉得是值得一看的啦。然后也因为这样，其实你在看到这些角色，尤其是 Bucky 或者是 Isaiah 出现的时候，其实你才能够理解说他们在里面的这些行为跟动机是什么。对啊，好哦，所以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次再见喽。接下来就是三国了吗？好，今天节目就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所以接下来是三国吗？好，干嘛跳针？